哎，大哥，你这个是空调啊？对对对，空调。耶，你这个钓鱼可以啊，空调都搬到河边来了，凉不凉快哦？凉快凉快。感受一下可以吧？可以可以可以。我今天感受一下。好，行行。哎呦，这个声音有点大呀，呜啦呜的响哈。风声。钓到没有吧？没得，主要是钓小鱼。钓小鱼啊？对。哎，你这个空调买不买哟？不买个人用的。自己用的啊？自己用的。又不买，我看上你这个空调啊，把这个空调带去潘老板拍，安逸得很咯。哎，你看这样嘛，你借我一下可以吧？你我啷个办呢？啊？我要钓鱼啷个办呢？你要钓鱼啊？你钓到没有嘛？没钓到。那你又没钓到啊？你又这样？你看这样，我带你去盘大鱼怎么样？你这个小鱼没意思，我们把空调搬去潘老板。大鱼全是大鱼啊？哪里好盘大鱼哦？哎，你相信我嘛，我们专门钓大鱼的，这个是小事。你这个空调可以移动哈？可以。这样嘛，我带你去潘老板，钓费我来交，钓的鱼你带回去吃也可以。然后，如果是赚的钱，你拿去都可以。那个可以。可以哈。可以。全是大的呀，真的。确定能钓到哈？哎，放心嘛，鱼肯定包你吃的，行吧？那就收东西走吧。哎，这个小鱼没钓死哈，那收东西，收。大哥，你这个架子为啥又变了吧？哈。为了方便携带，可以升高。我这个要方便携带一些哈。对对。我可以，真的，你这个空调我看得来呀，真的卖给我嘛？要不真的？真的不卖？不卖呀？不卖。哎，好的机会呀，就这个位置啊。今天我教你钓这种大鱼怎么开饵，你知道吧？钓过黑坑没有？没有哈。今天就让你好好感受一下黑坑。因为你这个空调有点受欢迎，你看这么多人围着那里看，高科技哦，真的有点可以啊。今天我们直接开5杯饵料啊，因为这个天热了，精准一点，好好的盘一下老板啊。今天5杯饵料就6杯水吧，今天5杯。我以前开饵料从来不用2杯哦，你见我好认真，必须要把你钓开心，是吧？好的嘞。哎，把你陪开心。2号鱼盖啊，刚刚1包，4号来个3盖，果仁给它来个2个半，加3枚半就行了啊。钓黑坑复不复杂？好复杂哟，你都平平。所以说这个就是钓黑坑的魅力，知道吧？那啥东西哦？你看啥呀？空调啊！可以哦。里面好凉快哦。瘦得很呐，多高级个！双是双了，这花园整多点，鱼钓不到还是钓不到哈。鱼钓不到还是钓不到。你们钓好多条吧？你这个是怎么收费的嘛？200回40，400回80，4个小时。花儿整了，鱼该钓不到。来，哎呀，二话不说，直接400拉满，80哈。来嘛来，80。鱼贵吗？要不我们2个一人1半，怎么样？我出空调噻。哎，可以，哎呀，行。啊。我来高点来那个。高。吹一下50啊。啊？吹一下50。那你这个算了。开玩笑的啊，400啊，必须好好盘一下。你看这个钓回400，回去80，5条鱼回本。今天直接开竿7米2，主线5.0，直线3.0啊。这个钩距拉大一点，然后这个浮漂吃铅用到6克，看到没有？全木5.0，这个挑个2、3目就行了啊。这个前期就这么大一坨的啊，不用抽窝子都不用抽。钓完就进空调屋里面去，巴适得很。要上链接。空调上链接啊，不卖啊，这个老板不卖啊。好，哎，就这样，一竿一竿的钓，黑漂就去打。耶，脱竿了！哎呀，脱竿了，你看到没有？我靠，没出去啊！来，收一下伞，这个帮我。哎，可以吧？啊，脱竿了都不知道，在这里吹空调来了。等一下，不要急啊，吃得上钩这条鱼。走，对，哎，巴适啊，不管大小的时候。最后数条数啊。注意点哦，哎，好 ，OK。你看我们钓这个黑坑鲢鱼啊，就是这个鱼钓了又放，饵料就那这么大，越大越好，只要能抛得出去，钩距拉长一点，因为这个它鱼离这个饵料吃得很远。这里空调哥学会没有？哎，学会了还有时间，还有时间。下次你这个空调带着来盘老板，爽得很嘛，是吧？人家这些钓友看对面那一排，哪个不羡慕？先吃饭了，我马上过去，对吧？嘿，我一起身就会飘了，哇，你乖，是不是你的归期有点重哦？你看你一走就中鱼。
你们这些人，我靠，好可恶啊！哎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哥。哇！我的乖乖，跑到大哥这边来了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，你溜。好，我过来了。可以啊，这个鱼大，全是大家伙，看到没有？力气好大，这个鱼。长一点，对，哎，我靠，鱼不大力气大哈。操，你还是专业的。哎，可以哈。前期窝子抽的多了，后期我们把这个饵料就得这么大，稍微捏紧一点点，让它雾化慢一点，时间等的久一些。OK， 走你宝贝儿。来吧，宝贝儿，我说嘛，哎，打连杆了，嘿，看到没有？来松，OK， 来吧，宝贝儿，呜呼，想不想感受一下？不会，我怕拉不住它。你别怕嘛，来嘛，感受一下，来，这下不是空军了，稳一点，这个线有点小啊，该让的让一下，该让的让一下，对。哎，你可以把杆离高一点，对，离高一点，对，慢慢的来，对。怎么样？这个大鱼钓着，哎，比小鱼有劲，比那个小鱼钓着开心多了嘛，是不是？对，好，松啊，可以，来是。每一条都是很大。对，全是这么大的呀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钓到一条鱼过后，稍微捏大一点，捏松一点点，做一杆窝，轻轻的团两下就行了。好，这一杆是做窝的，知道吧？做窝让它自然雾化，也不是下去就抽掉，让它自然雾化的差不多了，下一杆就捏小一点。来吧，宝贝儿，黑漂，我说的下去要中鱼嘛，又要，是不是啊？你都看到黑漂了，来，这个鱼不大，来，你来过鱼。我来，哎，大还没发力。喂，往前面走一点可以，对。哦，被榨干了！往前面走，往这边走，对。往这边走，对，别去，过，跟着走啊，跟着走，对，哎，你要让它就不会跑。你如果硬扛，要么就是断线。哇，快超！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收尾了。几个了哟？钓2、3个。2、3个啊？哎，好像是几个哟。我靠！来，两三百哟，它是。赚了你2、3个嘛，意思是快，抽，来提。你是要鱼还是什么？我们那个都是强回，不带走哈。啊，不带走。带走我等你哦。几条？打9条哈。9个。9个的话，你是不是嘛？带不带一条鱼走嘛？带一条吧，带一条，刚才带一条，带条中大的。搞一条出来。哎，80本，晚上回去吃。OK， 直接倒吧。大眼今天好钓哎。怎么样嘛？开心没有？可以啊！你这个空调机我玩2天行吗？啊，可以。哎，可以，做好啊！那就这样。没事。哎呀，合作愉快，下次想钓鱼找我就行了啊。行，比你空军强嘛，是不是吧？那倒好多。好，可以啊，开心了就行。兄弟们，没有关注的朋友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